很多人都阳了，好了之后遗留下的咳嗽症状比较突出。针对这个情况，我给大家推荐一个简便易行的新冠感染之后呢遗留的咳嗽症状，大家要记好。如果是干咳无痰、苏子、苏叶、苏梗各10克，支壳10克，桔梗10克。如果痰是白色的痰，你就用加陈皮10到15克。如果是黄色的痰，你就在这个基础上再加6到8克的蛇苯，往往有很好的宣肺、止咳、化痰作用。